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酷酷兄弟。今天阿仙去美国拍外景，因为我们前阵子的时候看到有一个美国的部落客叫做 The Raymond， 他发布了全世界10大的美食。那我们来请阿仙来现场，sorry， 卡词，不好意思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没有重来吗？没有卡掉。我们再一次嘛，再一次好不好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酷酷兄弟。今天阿仙跑去美国出外景，因为我们在网络上前阵子的时候，在网络上看到了一个部落客叫做 The Raymond， 他在他的部落格上面发布了10大全世界最好吃的泡面。我们请了阿仙跑去了美国做现场连线。棚内的听得到我声音吗？嗨，阿仙，你听得到吗？非常的清楚。好，那我这边准备了10大泡面要介绍给大家啦，我辛辛苦苦拿到的，非常辛苦。来。第10名是我们这个台湾阿舍食堂的番茄干面，看起来还好而已。阿仙，你那边下雨，你那边下雨怎么没有撑雨伞？哈，不用，我在室内，不是，可是我看到后面有在下雨呢。什么下雨？你后面都是雨哎！你在乱说，棚内不要吵，不好意思。再来，第9名是我们日本的 不会念，好，它是日式炒面。你为什么刚刚念起来像英文？它有带英文，也有带日文，然后我就选择念中文。你不是有学？它叫日式炒面。你不是有学日文吗？你日文学去哪里了？日文在还给日文老师了啊。对，你去吃炒面啦，你好吵啊！去吃炒面。再来，第8名是我们泰国的妈妈东方味青咖喱泡面。妈妈，对，这感觉有点辣。泰式的就是有那个菜啊，会很辣。这是什么泰式有那个菜？就是有种我们花钱请你去美国，你在这边报道些什么东西啊？在玩，我在玩。这好不容易，我有去一趟泰国啦，我有顺便去拿这个。所以你先去泰国之后再去美国。对，我去纽约啊。这是第8名，这个泰式的妈妈。好。再来，下一个是第7名，马来西亚来的。我也有去马来西亚，我差点忘了。我们怎么有那么多经费？那为什么你不带上我啊？啊？为什么那时候在跟我讲的时候，你跟我讲说经费太少？只够1个人，好不好？马 Q 里槟城福建马 Q 什么？马 Q 面？你不要讲太敏感的词，会被抓。好。这个是马来西亚的虾面，感觉很好吃，都是虾哎。刚刚上一个泰国也是虾，你这样随便乱丢垃圾不要紧吗？没关系，这等下会有工作人员会收啊。再来第6名是马来西亚妈咪黄金煮，为什么都跟妈妈有关呢？咖喱泡面，就是妈妈的味道，是不是？妈妈煮的泡面比较好吃。我们已经听到第6名了，台湾才上一个。对，台湾只有1个。所有里面台湾只有1个。这个马来西亚都是虾子，它只要是泡面都有虾子，所以它都是虾面。第5名也是马来西亚的。对，第5名、第6名，这第6名，这第6名马来西亚的，还是虾面。好，再来，这个是新加坡来的，新加坡来的白胜厨咖喱拉面，又是咖喱拉面。我发现这个部落客啊，很喜欢吃咖喱，是不是？对，他可能特爱咖喱这种颜色。台湾倒是没有咖喱拉面。他喜欢做这个颜色的东西。对，那这个没有虾子啊，这次没有虾子，因为这是来新加坡的，新加坡来的没有虾子。所以等一下还会有马来西亚的就对了。我偷看，好像有新加坡的。好，这是第5名，再来第4名，马来西亚也是马来西亚的，有没有虾？你看有没有？有虾子，看样子马来西亚人很幸福哎。对，马来西亚人都吃虾，这是咖鸡娘惹咖喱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什么语言啊？卡尔金卡金的娘惹咖喱面，又有一个娘字。对，那个娘是你在说中文的那个妈妈的那个娘，还是？对，你妈妈最近可好？就是用你娘可好？对，就是用对。好 ，OK。娘惹咖喱面，这是第4名哦。好。我发现马来西亚人都很喜欢吃别人妈妈做的面，就对了。对，再来第3名，新加坡，这个是百胜厨辣沙拉面，它有点饶舌。辣沙拉面，我只听过辣沙米，辣沙米，你这样子有点攻击到他们咯。那你要小心。你自己念看嘛，你再念一次，我再听一次他的名字。辣沙拉面，辣沙拉面，所以是字正腔圆。辣沙拉面，对，辣沙拉面。第3名，新加坡跟马来西亚都2票哎。哇，这个不得了了！你猜这里哪里来的？有虾子你就知道从哪里来了哈。马来西亚，对，你又是马来西亚来的。马来西亚
买 Curry 冰城，又是槟榔摊啊，不是啊，冰城白咖喱。冰城哪个冰哪个城啊？冰就是槟榔的冰，城是城市，他们一个地点啊。哦，这是一个地点的一个面。冰城白咖喱有没有？啊 ，OK。冰城白咖喱，你后面还有写大字报，你这个特派员真的是有一些，这哪是大字报？这叫小抄好不好？不要乱说，这是小抄，够大张了。对，只要有虾子就是马来西亚。OK。好，第2名也结束啦，最后一名，他中间有放柠檬片。柠檬片，我觉得这有点假。这跟台湾的泡面有什么差别？我很好奇，它柠檬片可以放那么久吗？到时候泡出来应该是臭酸的。哦，这是红酸辣啦，红酸辣汤面，有点酸酸的感觉。我觉得我的唾液有点多，感觉有点好吃哎，感觉啦。酸辣面是不是？酸辣面。好啦，那10名就介绍完啦，剩下的交给你喽，拜拜，我要去玩喽，拜拜。等等，连线断了，所以今天现在就只剩下我一个人主持节目，不行这样子啊！导播打个电话叫阿宪回来了。导播打电话叫他回来，该回来了。我自己去找吗？回来拍影片了。那边下大雨，你还玩得好好的。我在自由女神像旁边拍照，你把我拉回来。好，没关系啊。你下次出外景的时候，你就等着被我拉回来。下次找个日本的主题，我们去那边。没有日本的泡面，我觉得有点可惜。日本10大漂亮的女高中生制服。我突然有点兴趣了。该不会还有日本这一次出外景是你，下一次换我了。你知道吗？今天我在台湾啊，我花了很多时间去把这几个泡面找到。我们现场骗我明明就有带回来，明明就是我带回来的。我们现场总共刚刚报了10款，对不对？我们找到了7款泡面，其中有1款是来自台湾的，因为台湾最好找。废话，你就是在台湾。另外6款是来自不同国家的。那我们等下现场，我们自己来吃看看哪一种最好吃。那我想说，我跑外景这么累，那你去拿好了。不要嘞，我们再甩一次骰子，每一集都甩一次。好累哦。你知道吗？我们事前呢，我们不知道我们是哪一种泡面是第1名，哪一种泡面，因为其实泡面泡出来大家都知道，就是汤汤水水再加上面，我们不知道哪一个是哪一个。我们等下会靠我们的味觉来选出心中的第1名啊！你先甩啦，我先甩吗？6，你在那边作弊。哦。所以我现在要去拿泡面的意思吗？去拿泡面啦，加油哦！真是辛苦你了，搬出那么多东西来，这些东西都是刚煮好的，上面还有好烫哦，上面还有烟呢。对，热的。左边开始吃起。对，然后你走开。你要帮我服务，我赢了。我不要，我赢了。我现在很生气。等一下，我们你也夹太早了吧？哇塞，其实不用吃太多啊。它会冒烟。这烟呢？哇塞，冒烟呢。你要，感觉很香那个真的很香，闻起来就是咖喱味。好辣，好辣，辣死了！这个如果有吃辣的话，应该会觉得蛮好吃的。可是我自己本身不怎么吃辣，我觉得我快哭了。这样这真的有点辣，我这没办法。还是热的。先闻一下皮胖姐酸辣面。对，这个闻起来有点酸酸的感觉。我觉得我这可以，这可以。它有点带一点微酸的感觉，没有，不会辣，不然就是还没有开始辣，因为我觉得有点辣了。它有点辣，有点辣油，但是主要酸的感觉比较多，没有上一个咖喱面还蛮好吃的。可是它的后劲有一点点强，开始辣了。对，它要辣在后面。这怎么吃？这个应该没有那么辣了。这是干面啊，这应该是。你们后面不要在那边笑好不好？等一下就换你们来吃。好，这个是番茄。对，这闻起来就是番茄。它有嗅觉还不错。吃到现在，我觉得这最好吃，因为它不会辣。你吃辣吗？微。你吃微辣，那你觉得那2款的辣你可以接受吗？太辣。对啊。这个应该也是炒面类。这个看起来超精致的，是红酱的。哦，所以这是日本来的。日式来的。我有听说去日本买就是干面的时候啊，他们会附赠1小包红姜，他们会直接附赠给你，不是直接是在泡面里面，是店员他会拿给你1小包红姜，请你拿回去配着吃。
还不错，但是这个红姜不错，然后要不要吃多一点啊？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，还有，太多了，你不要乱过。如果是叫我半夜啊宵夜要吃哪一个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分量，这是1碗的分量吗？这是1碗的分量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有点多哎，台湾大概只有一半吧。它的面条比较粗，这我觉得也是咖喱面。我闻到那叫沙爹吗？还是什么味道啊？沙爹不是沙爹，那叫你爹。你行不行？椰子树的味道，椰子树没有椰子味道，椰子树是什么味道？椰子树的味道，树皮的味道，椰子的味道。它的那种酱是你去餐厅点那种很高级的那种泰式料理啊，泰式料理就会有，超好吃。那过来，我来帮你服务。感觉辣的要命，你完蛋！你不要夹带，我自己来，我还帮你倒。我自己来。它有料哎，对，它有料，是什么？一层，不能这样会版权，不能再夹不起来，它软掉了啦，是吗？红葱头，你知道为什么我刚刚要制止你唱歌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唱歌太像了，我怕会有挡。哦，谢谢，大家都这么说，很多人都这么说啦。虾味鲜，红葱的味道盖掉太多了，它反而没有那么有虾的鲜味的感觉。好啦，而且味道淡淡的，有一点辣味。最后一个还有这个，感觉是奶油哎，这么白。这个像泡面，这个像泡面，但是其他的这也很像，是这个真的完全不像。板条这个不太像吧？这很常吃到啊。可是你去外面一般的那种板条面也都是这样的面啊。板条比较粗哦。你有没有在外面吃过饭？天啊！这也是虾面，白咖喱，有虾的感觉，这比较有虾的感觉。啊，它面好吃哦。你是在蹭鱼翅？我还喷东西，为什么会有那什么？是虾壳哎，不是虾的那个脚哎，不是啊，这不知道是垃圾吧？吃了这么多7个，你觉得哪一个最好吃？可是我有点想选辣的。可以，但是如果是就我会选辣的。你选了之后那一碗就是你吃。不，你有说完选辣的，然后我不会把它泡得这么辣，我可能辣油少加。因为我觉得它的味道是，其实我们知道，我们常用泡面的时候，上面都会写酌量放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每在泡面的时候就觉得味道会不够，然后全部都加下去。对，那就是手贱，想要吃很多的调味包，但是其实你吃下去的时候会发现真的有点太过量了。好，那我们来选出我们心中觉得最好吃的。我可能会选这碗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很好吃。我选这碗。翻牌吗？翻牌，来看一下。我觉得可能是一开始第一开始吃的关系。这是第几名？第2名，冰城白咖喱面。这么辣可以当第2名？全世界最好吃的泡面第2名。美国部落客。哦，美国部落客。对，来，这个是白胜厨，然后不太会念的字沙拉面，就是辣沙。哦，辣沙米，真的有辣沙的。它里面都会放这种可爱的小东西。这边从马来西亚来的，从新加坡来的。这是拉沙米哈。那再过来喽。好，来换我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来看一下冰城虾面。第几？第7吗？第7名，冰城虾面。虾面哦，虾，这是虾。我在尝试告诉你是哪只虾。这个应该是台湾的那个番茄面，没错，我看到国旗了。对，阿舍食堂的番茄面，这个在台湾有一阵子很有名。我觉得这个其实没有很难吃啦，对，但是什么叫没有很难吃？我觉得不错吃，但是如果有我也不会选它。你懂我的感觉吗？要选好吃的。可是你在台湾最容易买到这个。我说这样子好，台湾有这么多的泡面，台湾可以看这个是泡面王国吧？这么多还不到吧？可是我觉得很多泡面很多真的是很多口味的泡面。如果这么多泡面加上有这个，你会想买这个，还是你会先去选其他牌子？我还是会选其他牌子。好，可是这个是网络订购才能订得到吗？还是外面架上也可以买？超市都可以买到，都买得到哦。所以这个东西我以后看到应该会去买。那换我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没意外的话，应该是日式炒面，对不对？日本日式炒面，就是你最爱的，可以上面有那个红姜。对，我知道你还没吃过啦，我刚刚已经吃过啦。第1名跟第5名还没有出来，我觉得我这是第1名。不好意思，我那是第1名。你刚刚你是特派员哦，我买的，没水准啊，这是我买的。那再来看一下，可是我说真的，它真的是酸辣的，很好吃啊。那先翻我的吧，我们看一下，我这个是百胜厨咖喱面，拉面。这边有一个百胜厨是不是啊？你这个辣哦，
所以这个也是他们是同一家公司出来的，这个很好吃，我喜欢这个。幸好里面没有拉萨的。好，我要把拉萨的东西再拿出来再讲一遍。我知道拉萨名。来看一下最后第1名，全世界最好吃的泡面在这里，来自马来西亚的槟城红酸辣面，红酸的汤面，但是汤太少了啦，太辣了啦。如果是要加汤，应该要加多一点，不然完全受不了。好，那这碗我拿走。哎，可以领便当吃便当了吗？那我先走了。那这一集差不多该到这了，我该去吃点东西了。还喜欢我们的节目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在左下角有个喜欢，帮我们点个喜欢；在左上角有个订阅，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。随时有新影片出来的时候，可以点一下我们的频道，会看到新的影片。那然后我们要去吃面了，是吗？对，我们要去吃面了，要端走自己的面。我要去外面加水，加水喽，拜拜。